加入有没有想法？有 PT 哦，可以啊。认真。下一季我们现在很闲，现在很闲。下一季过来，然后接着。下一季。你那已经就很强了，然后你还要找的，我刚才比强更强。那天我不要报我。下一季是大约10天。那天早上。10天。下一季是什么时候开始6月初吧。6月初。对啊。对啊。会上位太强。超强。就跟地瓜一样，对啊。光地瓜就很强了，然后你还要再找不下。没有人敢打。然后就是有我去年没有打，我去年没有打，因为出医生说他不要。那看我就没做好好，都你们在差在亚洲控制在追，我在这边，好好笑。小队是免费按表，没有，我们都可好像之前是第一场200。也是这样，我在按。对啊，干你娘！骗人！骗人啊！然后后面涨到500块。那个钱是请他们吃饭，原本是没有钱请的。因为你不用缴报名费。我知道。还罚下去。他累了，他累了。换了。强而有力哦！又回去。这一半没有，我们这边没有，下礼拜。
知道，我没有打过，我没有打过这种比赛。我不知道这里的歌词。反正老师说可以。我就看过1打5那种，NCAA 啊，知道吗？哦。犯规嘛。啊，对了。
试试。蓝牙语断开。蓝牙语连接。谢谢。